欢迎和我们共度好消息时间，看好戏也过美好的人生。大概很多父母都觉得说，如果我的孩子把书念好，我的人生就美好了。如果他的书老念不好的话呢，是很难美好的。我自己念书的时候呢，不是书念很好，大概我能让我父母亲不太美好的人生。现在我自己孩子呢也在念书了，哇，就能够体会说，那个父母的心啊。不知道你在念书的时候有没有翘过课，或者是更大胆一点，想说我不念了，我不念了可以吧？我们那个年代大概没什么人，很少人敢这样说。有一个，我记得有一个学生写了一本拒绝联考的小子，何等轰动！为什么轰动？因为大家不敢嘛，大家都是很生气，很不想念书，还是只好咬着牙继续念书。哎，可是现在好像越来越多的孩子比我们那个时候更勇敢一些，大声说不念了，好像又有。表哥，在澳洲9点才上学，3点半就放学，这假的？对啊，很不可思议吧？你知道我表哥他怎么去留学的吗？老爸有钱吧？表哥他啊，国中念2年就不念了，每天出去玩，阿姨拿他没办法，只好把他送出去。哇，世界上哪有这么好的事啊？哎，表哥休学多久啊？2年，超爽，真爽哎。蔡月佑，你知不知道你最近成绩退步得很夸张？不知道。你上课的情况也很不好，你以为我们都没有发现吗？你精神状况这么差，还打架？他打我不是我打他的。哎呦，我是刚找你干嘛？他夸奖我说我是个功课好、品性好的好学生。是。哎，你用考几分啊？80。啊，我才考45而已，我爸快气死了，我姐骂我丢人。不过我国文才考50啦，可是我妈看到我英文不错，她心情也就跟得不错。啊，我妈才不会这样嘞，每天检查我的书包，看我的考卷。我爸也一样，每天都跟我说，要是考不上大学，我这辈子就完了。我才刚上高一耶，才刚打过一次仗，现在又要打仗，读书读书，他们简直把我当机器嘛。对啊，而且还不准我们打电动哎，他们怎么知道？这样简直快把我逼疯了。对啊，我快要疯了啦。蔡月佑，你不要以为现在没有留级就可以跟我随便念到这个样子。你这种成绩，将来考得上学校吗？佑佑，你要用功读书啊！现在找事情多么困难呐、连清洁工都要大学毕业，你再不用功的话，挑水肥你都没资格啊！儿子啊，你是家里头的独生子啊，将来啊我们都得靠你，你要用功读书，不要丢我们的脸哦。快点吃，等会带你去补数学了。对啊，给你花这么多钱补习，成绩还这么烂。你初中的功课都掉车尾，现在读高中了是重新开始，要好好用功，把功课追上来，以后就不会那么累了。是啊，今年呢、特别重要，你要好好用功读书，把成绩给拉起来。悠悠啊，我看你英文也不是很好，我们再找时间去补英文好不好？我吃饱了。哎，等会要补习不要摸哦。真的搞不清楚哎。
算。少管我啦！我不管你谁帮你啊，那你需要自己来通知单啊。我先帮你拦下来啦。我跟你讲，你不要玩太过分哦。书还是要念啊，你叫你考第一名，随便念念不就好了？真是的，你痛苦吗？你少管我啦，先管你自己就好了啦。该生成绩退步，请家长到校一堂。悠悠啊！悠悠！悠悠！喂，你心情不好，不要把我都搞疯好不好？小声一点啊！吴世凯，最近蔡月佑有没有跟你说些什么？什么？哎，老师啊，小凯，佑佑现在都不肯来学校，关在屋子里面一整天，一句话都不说，他到底发生什么事情？他没有跟你说什么？你告诉我，不要瞒我啊！啊，吴世凯，你知道什么就要讲哦。你没有看到蔡月佑的妈妈着急成这个样子？你快说啊，小凯。悠悠他跟我说，他说他不想上课，他要休学了。啊？要休学？啊？这怎么办呢？不要管他了，我们吃饭了。你得想个办法啊。小孩子长大了不听话，我有什么办法呀？哎，还是要想办法啊！你看他这样不吃不说，把自己一个人关在屋里面，万一想不开怎么办？对了，现在那么多青少年都闹自杀，哎，你一定要想办法了，快点了！哎，好好好，你不要吵。哎，我不是叫慧慧和怡君去开导他了吗？他连姐姐的话都不听，我有什么办法？都是你了，平常把他给惯坏了，连这一点点小压力他都没办法忍受。不吃，不吃就不吃嘛，不练就不练了，他不爽啊，我还要不高兴呢。小凯啊，哎呀，你来了，悠悠啊，他不肯吃饭，你帮我去劝劝他。你就知道叫他吃饭。小凯，你跟悠悠说都已经长这么大了，不管什么事情都可以好好谈，好好商量的嘛。对啊，来来，快。悠悠啊，小凯来找你了，你开门啊。你去跟他说。哎呦，是我啦。更不够意思的，不是今天早上就来，听到现在才来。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房间的食物都快吃完了。奇怪嘞，我白天不用上课哦。上课？你什么时候变那么爱上课啊？你妈不是说，要是你考上大学，就要把你送出国。那也要高中毕业啊。哎呦，你真的不去上学哦？反正我不会念书，那你要干嘛？哎，你很爽嘛，把门锁起来，关在房间里大玩特玩哦。哎，你也上来下玩好不好？不然我怎么跟你 MSN 啊？讲到这我就闷，我爸他把我电脑没收了啦，他说我英文要考90分，他才把电脑还我。你要走了？对啊，
我爸最近不知道吃错什么药，盯我盯超紧的，晚一分钟回去会把我骂半死。他一生气啊，我们全家没一个好过。我不想连累我妈。哎，那你帮我把垃圾拿去外面丢，我不想让我爸妈知道我其实有吃东西。好啊，那我明天还要来吗？废话，不然我怎么办？哦，那你到底什么时候才出来啦？我零用钱买这些吃的都快没了。好啦，又不是不还你，小气什么？哎呦，你真的要休学哦？废话，跟我说那么多罪干嘛？给他们担心个几天，只要我说什么，他们都会答应的啦。嗯，好吧，那看来这张你应该是用不到了，我带走了。这是什么？陈丽美啊。生物课下课的时候，他把这份你们小组的资料报告拿给我。他说你要负责找两只蟑螂。奇怪，为什么要找蟑螂啊？生物课啊。生物课不是要背什么元素表的吗？早就已经开始做实验了，好不好？做实验？嗯啊。快。对，老师上的超快，赶进度的。英文课一下就上完十课了，数学课啊已经上到第二章。那么快哦，我才几天没去而已。啊，今年区运在台北县呐，我们要弄那个开幕典礼跟揭幕典礼，所以，我干嘛跟你讲这个？反正你又不会来。我要怎么跟你爸妈说？他们看到我的样子很夸张哎，好像我是什么大人物似的，只差没有跟我下跪。好，不管了，我走了，拜拜。拜拜。在蔡家的三兄妹里面，我最喜欢悠悠，我觉得他真的很可爱啊，就是那么一个愣小子。然后呢，书念得很坏，大姐书念得好，二姐嘛至少中等，他们就拖在车尾后面，然后就很生气，天到晚被逼，然后又是个男孩，天天被爸妈盯，哇，就很生气。今天他可是出口气啊，你看他多过瘾啊，不吃饭，不说话，不上学，关在房间里面去，把爸妈吓坏了。哪里什么不吃饭呢？在房间里面吃啊，还找同学来送东西吃，然后做的一副很酷的样子。你看他那个时候把门打开来，把那同学拉进去，然后把妈砰把爸妈关在外面。哇，这小子比我们那个时候有种多了。然后呢，我在里面打电动，你看他那个同学多羡慕他，说呦呦你好棒哦，哇塞你真厉害，你竟然在家里面在这里面拼命打电动，打了几天几夜，多过瘾啊。但是你们发现一件事，其实蔡月佑小悠悠他的脸上没有什么笑容哦，他并不非常快乐。你不要以为说这个翘课在家里面就很兴奋很快乐，没有哦，我看他的那个表情还蛮凝重的呢。其实他自己也知道啊，这长此下去这该怎么办呢？他同学问他说，那你到底要怎样？你真的不念了？那你现在想要干什么？他通通不知道啊，他只知道说我现在吓我爸妈一样，他说我饿他三天，爸妈以为他没吃东西，每天叫同学送东西进来给他吃啊，爸妈吓死了。然后呢，他说我饿他三天，他们答应我休学，可是休学以后要怎样呢？知道，走一步算一步了。你有没有念书的时候回过头来看，在念书的时候那种不想念书、想要这个翘课、想要离家出走、想要不念书的那种经验呢？我有哎，我想大概节目里面常会提到说，我以前念书的时候其实身体不好，所以我常常会气喘。气喘病有很多的缺点，但是呢就有一个优点，那个优点就是可以不要上课，因为你病一发，哇，你知道，所以你知道，我就体会到这个好处之后呢，我就知道人呢、哦、里面是很诡诈的呢。我就在想，那我应该怎么办呢？就在想说，好吧，那每个礼拜中间我就看课表有几天哦，那几天的课我不喜欢上，比如说我不喜欢数学、什么物理，凡是有这种课的那种天，我早上起床的时候，我躺在床上，我就跟我自己讲，今天一定会气喘，
我觉得一定会传，我觉得一定会传，真的我会传，我会传，我会传。你知道这心理会影响生理的，你知道？我就说我会传，我会传，我会传，我会传。那越讲越快，越讲越快，之后就开始传起来了。我就赶快叫我妈，我说妈，我喘了，妈，我气喘发了，妈，我气喘发了。我有气喘，其实我妈就有气喘的。这个气喘听虽说不是遗传的，但是这个是有点相关的。我妈自己是几十年气喘的人，她太了解了。她一看我那小子那个样子，就知道说这小子想逃课。她就跟我讲说：“气喘啊，好啊，起来去打针。”那时候气喘没什么，要去打那种针呢、啊，打针去打针。哇，你知道那时候我要做一个很可怕的抉择，那个抉择是我要挨一针呢，还是要挨一天？如果我挨一针很痛啊，但是我挨完那一针，我妈就去上班了，哎，我就一个人在家，我就山大王了，你知道，从那一天就我了。可是如果不挨那一针呢，我就要到学校去挨一天，哇，那一天很难，那天有数学课，有英文课，有什么物理课，又会啊挨一堆我不喜欢上的课。所以我念书的时候常常啊，就是想说，我要挨一针。但是后来常常就想说，谁怕谁呢？反正就是一针嘛，就是一针，给他打一针。有一次啊、哦，那一针呢，医生不要打到那个这个小朋友们都打疼，打的很痛，大概是打到神经啊、哦，刺到神经，我痛到两个脚都麻了，两个脚都没有力气啊、哦。我从那个床上一站起来的时候，哗就摔地上，整个腿没有感觉，麻木掉了，痛到啊麻木掉，吓坏了。我还记得我妈妈跟我舅舅两个人把我架的。抬到那个病房去躺在那里，我躺在病床上，我就跟主说：“主耶稣啊，主耶稣啊，神医赦免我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我欺骗，我没有气喘，我是假的，但是我只想混一天，我没有想混一辈子，这下惨了，脚腕了。”我就能够体会那个蔡月华，他那关了房门在房间里面，那个同学说：“哇，我好羡慕你哦。”哇，你多好啊！你可以不要上学，然后在家里面打电动，拼命的打。我相信他不会快乐的，真的不会快乐的，因为前面到底该怎么走，其实不知道嘛。虽然说走一步算一步，但是你心里面会不会慌呢？当然会嘛。嘴巴上讲说，我才不管呢，管他，先休学再说。但心里面会不会慌？绝对会的。其实孩子们需要一条路。我们的孩子真的很需要有一条路。孩子们为什么有这么大这么沉重的一个压力？我相信很大的一个部分，那个压力还不只是从功课里面来，那个压力是从父母亲的一个期待里面来。你看那个悠悠说，我爸说我这辈子要考不上大学我就完了。我小的时候也被这样念过，你考不上大学你就完了。我后来感谢上帝，我是考上大学了，但是我有很多同学没有考上大学也没有完了嘛。那人家其实都好。我有一个同学很有意思，他很会画画，他其实那个时候就常翘课啊什么。后来他没有考好啊，考坏了，没有考上大学。我记得他大学就不断的重考，不断的重考，就先考一个学校比较差的学校进去念，念完再去重考，又去，他就一直换。我印象里面，人家大学念四年，他大概念了八九年还在念大学。我们都已经出来做事好多年了，他还在念大学，他就慢慢念。但他后来成为一个非常有名的建筑师，很有名的一个建筑师，他都很棒。他觉得我人生有人生的路啊。他刚开始因为知道功课不好，就随便去考了一个学校，先进去念，然后再转，然后再转，然后再转。我的印象里面就是我大学念了四年，他四年好像都在转，都在重考，然后好不容易稳定了，念到建筑系了，然后又开始好像又延毕什么、哦、他念了八九年还是十年，他念了好久大学才念完。但是他一样有他人生的路。我这样讲不是说孩子不要管他，功课念坏就算了。其实我觉得现在的孩子比我们当年有福气。我们当年其实好像就是联考一条路，真的考不上大学就完了。可是现在的孩子有更多多元的一些入学方案，入学的方案越来越多元了。父母亲对儿女的心有没有更多元一些呢？求主帮助我们。孩子不是完成你在他身上的梦，上帝在他身上有一个完整的计划。你要去面对的不是我对孩子的期待，而是上帝在这个孩子身上有一个完整的计划。有一首歌，我想很多人都会唱，说野地的花，即使是野地里面一朵小花，可能今天生出来明天就谢掉了，
主对他都有一个完整的计划，何况是你我的孩子。放松一点，把他交在上帝的手中，他有路的，在上帝的手中他有路的。跟你一起分享这首歌《野地的花》。他是全能的主，信靠他的人真是有福。他是全能的主，他能，但是你有没有福的关键在你要不要靠他呢？你相不相信他能？你愿不愿意依靠他？还是你能你的，我还是要靠我自己？那你就会很辛苦。孩子一生的路不在你我手上，我们要不要承认说，即便你再有名有利，你有财富地位，孩子将来会走成什么样，我们根本无法掌握。但是好像这首歌，就算野地里面的一朵小花，在上帝的眼中在乎他，爱他，对他有一个完整的计划。重要的不是为你的孩子的人生铺一条路，叫他去走那条你要他走的路，重要的是去带他认识这一位为他的人生写剧本的主，为他的人生这台戏导戏的主。他如果认识这一位编剧，这一位导演，他是全能的，他知道什么对你的孩子更好，他带你的孩子走一生的路。放手吧，放手，让他能够接。一起来祷告。主啊，我们爱我们的孩子，以至于我们诚实的说，很多的时候因为爱就在乎，因为在乎很难放手。但是我们在里面也承认一件事，承认就算我们不放手，许多的事情我们掌握不住的。主啊，为我们的孩子来祷告，也为电视机前许多父母亲来祷告，求你教我们怎么样可以放手。特别是有一些父母亲也许还不是基督徒，主啊，我为他们祷告，求你帮他们一生有一个祝福，就是认识人生这一台戏的编剧和导演天父上帝，以至于他知道我们都是演员，重要的不是这个演员帮那个演员规划人生的路，而是把每一个演员都带到人生这台戏的那位编剧和导演的面前。你成为我们生命的主。谢谢主，谢谢你听我们的祷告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们。我真的觉得生命里面认识主好好，你很放心，我知道我的人生是有剧本的，我的人生不是一出随便演的戏，是有剧本的，我的人生是有导演的，是有人教我怎么演的。你也想认识耶稣基督吗？欢迎你给我们打电话，我们很诚心的
愿意向你介绍这一位生命的主，活在他的祝福里面，好像这首诗歌《野地的花》。